德州休士顿郊区日前发生天然气管道爆炸，大火至今已燃烧了4天。官员周四在一辆撞上管道的 SUV 上发现了人体残骸。事故发生至今，火势已明显减弱。警方周四得以进入管道周围地区，并将涉事的一辆白色 SUV 拖走。官员证实，哈里斯县的法医在处理车辆时，在车内发现了人体遗骸，法医将开始进行身份鉴定。预计需要一些时间才能确认身份。官员表示，这条20英寸宽的下管道位于沃尔玛和一个住宅区之间的一条草地走廊上。当 SUV 司机离开停车场并穿过草地时，撞上了管道设备周围的围篱，并引发大火。当局未有透露车祸起因及其他详细资讯。官员预计，大火将在周四晚上被扑灭。此前被疏散的近1000户家庭目前已返回家中并评估损失。